他写人物不在好人都好，坏人都坏。他写每一个人物的时候都是如实的描绘，从不灰色。它实际上这个诗是从生活中来的，但是诗呢又要比生活凝练，又能够概括生活的很多方面。一般的人说3句，小说家说2句，诗人只说1句。复杂的一个世界，但是呢，我们怎么样从一个小颗粒里面就可以看到整个一个世界？它瞬间拔地而起，就像那昂扬的战旗在呼啦啦的飘。当你在书本当中汲取知识，然后思考这个书里面在写什么东西的时候，你渐渐的就形成了思考的习惯。爱情的声调是强重仔细呀，你看懂了没有？杜甫在我们想象中间是个老实巴结的人，其实你想错了，杜甫一样的狂，知道吧？他写人物不在好人都好，坏人都坏。他写每一个人物的时候都是如实的描绘，从不灰色。它实际上这个诗是从生活中来的，但是诗呢又要比生活凝练，又能够概括生活的很多方面。一般的人说3句，小说家说2句，诗人只说1句。复杂的一个世界，但是呢，我们怎么样从一个小颗粒里面就可以看到整个一个世界？它瞬间拔地而起，就像那昂扬的战旗在呼啦啦的飘。当你在书本当中汲取知识，然后思考这个书里面在写什么东西的时候，你渐渐的就形成了思考的习惯。爱情的声调是强重仔细呀，你看懂了没有？杜甫在我们想象中间是个老实巴结的人，其实你想错了，杜甫一样的狂，知道吧？非常高兴，在这个我们吃杨梅、吃荔枝，而且我们有龙舟雨的季节，跟大家一起分享一个既古又新的话题，是不是？各位小朋友，请大家告诉我，卢橘杨梅次第新，卢橘是什么呀？哦，很棒，你来说一说，小朋友。哦，你好厉害！卢橘不是一种橘子是吧？它是枇杷。我在这个图片上已经告诉大家了是吧？那枇杷杨梅它的顺序是什么呢？我们从这里一句诗里面可以看得出来，次第这个词用得特别的好是吧？卢橘杨梅次第新，它说的是一种时令节气，我们渐次的推进。我们枇杷熟了，可以等待着杨梅。杨梅吃的差不多了，我们在等待荔枝，是不是？所以这句诗的后2句大家是耳熟能详的，是不是？怎么背的呀？日啖荔枝300颗，不辞常作岭南人，是不是？你看，我们都知道，在这个美好的岭南，我们有很多的这种果实可以供我们享用，是大自然对我们的馈赠，是不是？
那今天呢，我们要一起踏上一条在这个古典诗词中的这样的既有美好的对时间空间探索的旅程，也有我们古人对生态的一些认识，生态智慧会跟我们今天有一些什么对话，以及和我们有一些什么样的共鸣呢？那我们刚才提到了苏东坡呀，他说的这个日啖荔枝300颗，不辞常作岭南人，他是在哪里写的这个诗？各位朋友知道吗？惠州。他说问汝平生功业是哪里？环州、惠州、儋州，是不是？好，那这个惠州呢，是他第3次被贬来到了岭南，是不是？好，一般人呢来到这里，可能心态就已经崩了，是不是？这个时候我已经快60岁了。我当时的岭南，我们都知道它是一个被贬谪之地，不像我们今天这么觉得它非常富庶，是不是？那个时候充满了瘴疠之气，可能还滋生着蚊虫。但是你看，苏东坡他说：“我在这里很开心啊，吃荔枝吃这么多，有这么多的鲜果，所以我不辞常作岭南人。”我想这就是他的一种智慧，而且这是他对我们的内心的心灵景观的自己的一种塑造。这其实也是一种生态，对不对，各位朋友？我们对生态的描述，我们往往是把它认为是与自然的关系、与社会的关系、与他者的关系。那生态有没有可能也是我们心灵的一种小气候，是不是？所以我们从苏东坡的这个舌尖上的滋味说起，我们会发现古人他对自然的这种细腻的感知是非常富有生命情趣的。那我们刚才提到的这首诗，它写的是罗浮山下。我们都知道罗浮山离我们广州也很近，对不对？我们罗浮山下40村，你看它是怎样来描述它所身处的这个环境的？他觉得这里拥有着非常美好的气候，四季都像春天一样，而且卢橘杨梅次第新。你看我的人生当中充满了期待呀，我吃完枇杷吃杨梅，吃完杨梅等待着荔枝，我的内心是充满着期待的。你看各位朋友，我们一个人拥有什么样的一种生命的观念，是不是拥有一种什么样的生命的状态，取决于我们在怎样看待我身处的这个处境，以及我对未来的一些看法。那我们在这个卢橘杨梅次第新这里看到的，它也是一个植物的时间轴，是不是？我们今天有了非常多的科技和黑科技，是吧？我们能够吃到非常多的反季节的食品，但是我们今天仍然会说我们喜欢吃应季的蔬菜、应季的水果，是吧？这里的应季就包含着这种自然时令的一个流转。这个自然时令就是我们过去在古人那里所说的道法自然。你看，在古人那里他说的自然跟我们今天的自然是有区别的。在道法自然那里他说的是什么？自然是指事物本来的原有的状态，原有的样子，就是我是这样的，我是天然去雕饰的自然。好，那自然，各位朋友，我们提到这个词的时候，你们现在想到的自然是什么呢？我们经常想到的是大自然，是不是？我们讲到的是我们身边的花木虫鱼鸟兽，或者是说我们看到的大山大河，是吧？所以我们发现自然这个词在我们的人类的发展当中，历史的迁徙当中也发生了一定的变化。我就突然想到刚刚过去的高考，大家有没有关注到今年的高考的语文作文，是吧？他说有一些词义怎样发生变迁，我想这个自然这个词我们也是可以做一定的考察。那今天呢，我们因为不是一个纯学术的讲座啊，所以呢我们在这里不做过多的停留。那我们再来辨析另外一个词，各位朋友，我们想到的生态这个词的时候，大家想到的会是哪些组词的方法呢？小朋友们，你们想到生态会想到什么词？好，大声的说一说。温室，温室是吧？很好。还有呢？会想到生态保护吗？会想到生态环境吗？会想到生态什么文明这样的词吗？
所以你看，我们生态这个词是怎样与我们的现在的这个时代所联系的。那这个词它在我们现代意义上的这样的一个科学的术语，其实是从1866年在德国的一个生物学家海克尔那里所创造的。那各位朋友，大家想一想，这个词既然我们今天所知的生态学、生态在这个时候才出现，是为什么呢？1866年，各位朋友，我们想一下，其实离我们并不遥远的一个时代，是不是？离我们的这个苏轼过去的时代还是挺遥远的。那为什么在这个时候出现了生态这个词？是不是这个时候有了工业革命？是不是有了我们各种各样的科技的发展，我们的社会也在飞速的向前发展？在这个时候，我们会发现我们人与自然的关系出现了非常大的一些变动，是不是？那这个时候，我们更多的可能在理解的是一种关系，人与自然的关系，人与社会与科技等等的关系。那跟我们之前所说的自然是不是会有一些不同呢？那古人那里难道就没有生态这个词吗？在那里也是有的，但是它的生态主要是指生气勃勃的生机、生命的一种状态。好，那今天呢，我们要一起走进这些古人，他们怎样有一些这种生机勃勃的这些对宇宙的观察、对生命的思考，和以及对他们当时的所处的这个时代和社会，他们是怎样去理解的。那我们刚才也看到了，我们的苏东坡他是用水果来告诉大家我们的岭南的夏天是什么样的一番光景，是不是？那我们在古人那里，我们打开我们的这种古典的诗词，可能有很多朋友会注意到，我们这些诗词简直是鸟语花香，是吧？一派天然之气，因为它最热衷书写的很多内容就是我们的物候。为什么呢？因为物候可以让我们去感知我们在这个世界当中，我们是怎样度过了我们的时间，我们身处什么样的空间，以及我们生命是怎样由小变大、由盛转衰的。好，那各位小朋友，请大家再次告诉我一个词，宇宙是指什么啦？宇宙，宇是什么？大声的说出来啊！宇是什么？时间。那宙呢？好，你看宇宙这个词，它其实就在告诉我们，我们一生人类啊，其实都在所谓的探索宇宙。探索宇宙，我们在探索什么？就是时间和空间它的不同方式，它的存在的不同的形态，以及我们怎样体验时间、体验空间，以及时空是怎样叠加的。你看，在今天我们已经有了很多的热门的更多的词汇，是吧？像 AI 技术，是不是？还有各种各样的我们人类的科技的发展，但是我们都没有脱离对我们时间空间的探索，包括我们的载人火箭，是不是也是如此？好，那我们要回到我们最古老的诗歌的源头啊！那我现在又要向大家提问了，我们中国的诗歌的最古老的源头在哪里呀？诗经，还有呢？只有一个吗？还有呢？楚辞，对不对？好，那诗经它描述的是中国，如果从地图上来说，它描述的是中国什么地理上的一些事物呢？15国，国风是15国风是哪里？今天的中原北方地区是吧？齐鲁大地，齐鲁是指哪里？对，那你看它《诗经》描述的是我们地理上来说的中国的偏北方、中原和北方的地区。那楚辞，楚地是指哪里？湖北，还有呢？湖南是不是？洞庭湖一带是不是？好，那你看一南一北，我们也可以从地理的这个角度来看待我们的古人是怎样描述他们生存的空间的。那我们在遥远的诗经时代，我们都知道诗经它不只是一本单纯的诗歌总集，而是一本非常完善的描述了古人当时生存生活的面容的这样的一本百科全书。因为它里面的内容实在太丰富了，它讲了他们的农事，讲了他们的日常饮食起居、婚丧嫁娶、战争劳役啊，包括那些在田边街头发出的一些劳
牢骚啊等等啊，都在记录在这本书里面，这本诗里面，所以它被奉为《诗经》的地位。好，那我们今天呢选读它的其中一首《冰封》里面的七乐。那七乐呢是《诗经》当中最长的一首农事诗。什么叫农事诗呀，各位朋友？农事诗就是我们这些古人在当时的自然环境下，在当时的地理条件下，他们怎样耕作，怎样收获，怎样在一年四季当中周而复始的生活，怎样记录他们当时的生存生活，还有是他们在这个里面怎样体验这个季节的流转。那怎样体验的呢？7月流火，9月授衣，春日在阳，有鸣仓庚。5月司中共动谷，6月缩鸡正雨，7月在野，8月在雨，9月在户，10月蟋蟀入我床下。因为太长了，我只是选读其中的几句啊。那今天早上呢来的时候，我就跟我的一个朋友聊了2句天，我就说7月流火，你知道是什么意思吗？他说知道呀，7月非常的热，就像大火烧在我身上一样。各位朋友，真的是这样吗？这里的流火是这个意思吗？好，他不是，他说的是什么？我们观测天象，各位朋友，古人在观察天象的时候，这个火是指大火星。那古人把这个天空中我们能够观测到的星宿分为28星宿，这里的星是星星的星，那这个大火星是心脏的星，星宿2叫做大火星。那这个大火星就是今天其实我们所说的分类里面的天蝎座的里面的星星。那7月的时候为什么是流火呢？就是6月的时候大火星正在我们的头顶，那证明这个时候特别的炎热，太阳炙烤着大地。而7月的时候流火，就是这颗星开始西沉了，就是天气慢慢的转凉。那这里的所有的季节啊，我们在讲古诗词的时候都是指农历，不是指今天我们的公元的纪年。好，那你看各位朋友，我们会发现古人他并不是我们想象中的是客观的描述，主观的描述说太热了，热得我你看身上都要冒火了，并不是这个意思啊，而是我们看到了宇宙中发生的故事，我的天空中发生的这些星宿的变化，而发现天气开始慢慢的变化。你看也是很科学的，对不对？好，那9月授衣是什么？我们要马上要织衣纺线，要开始要加衣服了，对不对？因为天气开始转凉，我们都知道9月马上已经是到了快要深秋的季节，特别在北方的深秋，天气是很快就会凉下来。啊，那这里呢，我们再来看一看第2段，非常有意思。5月的时候，这个丝钟是什么呢？这是我们今天所熟悉的一种昆虫，是蚂蚱啊。蚂蚱是怎样发出声音的？各位小朋友，你们在自然课堂上可能学过，它是不是摩擦它的大腿，振翅它的翅膀而发出了声响？是不是发出了哧啦啦的一些声响？那6月的这个缩鸡是什么呢？这里不读沙啊，缩鸡。缩是什么东西？缩鸡是什么？是真的是我们吃的走地鸡吗？清远的走地鸡吗？并不是，它就是我们所熟悉的另一种昆虫，叫做反之娘啊。那反之娘这个时候在6月的时候，它也振翅欲飞啊，说明它还很活跃，对不对？接下来它在讲什么？7月在野，8月在雨，9月入户。这里的主语是什么？各位同学，小朋友们，它讲的是缩鸡吗？10月蟋蟀入我床下。这里讲的是蟋蟀。那蟋蟀它是怎样的一种理解它这个气候的变化呢？7月的时候，蟋蟀还在田野里、旷野中自在的鸣叫，因为这个时候天气还很舒服，是不是？就像我们人一样，我觉得这个天气我可以坐在外面喝喝茶啊，吹吹小风，特别的舒服。但是过2天我觉得太热了，不行，我要搬到那个有空调的地方去，是不是？你看蟋蟀也是很敏感的，它7、8月就要搬到哪里去？雨是什么？屋檐，是不是？我要搬到有人的地方去，这里稍微温暖一点。9月呢，就跑到人的家里去了。你看蟋蟀它感知到的是什么？天气越来越冷了，外面越来越不适应我生活了，所以我要10月的时候跑到人的家里的床底下去和它共处一室。
你看很有意思，对不对？这里表达的，你看，我们不仅是人对自我的一种关于气候转变的一种体验，还观察到了其他的生命，一只小小的昆虫，它在寒来暑往之间，怎样来体验它对气候的敏感的觉察，是不是？非常有意思。那我们也在这里看到了人和蟋蟀可以共处一室。我知道蟋蟀来到了我的船底下，但我没有把它赶走呀，是不是？那在这里我们看到了天物的这样的一种相协和谐的这样的一种氛围。那在这里我们也看到了，原来《诗经》里是充满了如此的这种人与物的共生的这样的画面啊，也看到了我们人是怎样来认知这种时间的流变的。时间当然是在流逝当中，是不是？这是我们所普遍认为的，时间都是线性的流逝的。那在这个线性当中，我们是怎样来观察它的改变的呢？用物候，用各种各样的细微的一些体验。那在这里呢，我们就给大家以虫计时来做一个小小的案例。那我们会发现，你看虫子可以拿来计时，是不是？那还有什么可以拿来计时呢？太多了，是不是？那这里呢就插播一个小小的插曲，就是我自己也写过2本书，一本是《诗经》中的植物，一本是宋词中的植物。为什么要写这2本书呢？一是我们会发现植物在这个宇宙和在这个地球上，其实它们是远远超过我们人类存在的这样的活化石，对不对？它们的生命尺度跟我们是不一样的。那普遍学界现在认为，在《诗经》中出现了152种植物啊，但是呢，这个数字不是一个定论，有些人认为只出现了135种。那我认为那个在这些植物当中，现在目前大部分它仍然是生存和生长在我们身边的。那各位朋友呢，其实我们有些时候也可以按图索骥啊，我们可以去对照一下，在《诗经》中，在过去的时代，在中国北方中原一带出现过的植物，在今天有哪些它变更了名字，而有哪些依然存在着。那在宋词当中呢，因为宋代已经离我们比较近了，我们对这些花木它们所赋予的这些象征意涵，在今天我们仍然是这样子沿用的吗？那这个呢是这2本书都是由一个就是墨谷花卉的画家啊，他做的插图也画得非常好。什么叫墨谷花卉？就是我们看起来它好像是里面没有画这个树枝，没有画这些枝丫，但是它非常的温柔的，但是有筋骨的展现了这些植物的风姿啊。那我们在有些时候呢，会发现物候它确实能够带给我们对这种生命的节律的一些感知。那我们今天很多时候，我们怎样观察天象？我们都用天气预报 APP， 是不是？或者我们要每天打开我们的手机，点出来看一看天气预报。那各位朋友，天气预报在过去时代没有的时候，我们是怎样来观察天象的？所以我们有很多的古人的智慧，是不是？什么云是积云，是不是？什么时候我们有很多的谚语，比如说我老家就流传着有雨山戴帽，无雨山系腰这样的一个谚语。什么意思呢？如果是要有雨的天气啊，那个山上就会戴着一顶帽子，是什么呢？就是云遮盖了山顶，就可能会下雨。无雨山系腰是什么意思呢？那个云雾只是在山间盘绕，就像系在腰间的腰带一样，这种时候是不会下雨的。所以你看，古人对我们的自然的理解和揣摩啊，它是用很多的经验慢慢的沉积下来的。那我们今天你看打开 APP 发现今天有雨，所以我也带了伞啊。那我们这个也可以通过这种天气来判断我们身处在什么样的四季，是不是？比如我们把今天这个端午前还没有来临前的雨叫做端午水，是不是？龙舟水。什么叫龙舟水？就是噼里啪啦很快就会降下来的夏天的雨水，是不是？所以我们说6月的天，小孩的脸，是不是？因为他完全不考虑我们还有没有待在外边，立刻就下雨了，是不是？不给我们一点缓冲的机会。那我们又是怎样描述春天的雨呢？我们经常会说小雨淅沥，是不是？我们也会说什么清明时节欲断魂，路上行人欲断魂，什么清明时节雨纷飞，是不是？纷纷的雨。
所以你看，我们古人的用词是非常的讲究的，对不对？他用这种词就已经告诉我们雨它是怎样下来的。那我们今天一起来欣赏一首杜甫的大家都会背的这个《春夜喜雨》啊。那《春夜喜雨》它用的一个词一个字用得很好，是什么呢？好雨知时节的知，对不对？知是什么？知道发生，有知觉。春天就应该下雨，是吧？我知觉到了这个东西，好雨都已经知道了，我应该落下了。你看，这是多么体贴入微的雨呀，对不对？小雨是怎样发生的？他觉得我的时令到了，人们都在期待着我，所以我从天空降落了下来。各位朋友，这还是雨吗？这是我们跟我们人完全能够共情的另外的一种生命，对不对？好，当春乃发生，又是什么呢？你看，我知道我什么时候该来。春天的时候，你们都翘首以盼，春雨贵如油，是不是？所以雨就知道了，知觉到了你们的情意，所以下来了。随风潜入夜，润物细无声。这两句诗我们都知道，后来也一直被用来形容有那些温润如玉的君子品德的人，是不是？我滋养大地，我润泽万物，但我不说话，我只是默默的但行好事，不问前程，是不是？好，那你看在这里我们看到的是这种抚万物之自然而不敢为的这样的一种君子之德啊。那这个雨它是悄悄的来的，细细的润泽着大地，它不是说我要征服这块大地啊，我也不是说我要噼里啪啦的吓你们一跳，不是这样的雨，它是一个好雨。好雨是什么？与我们心意相通的，它能够知道我们内心世界的一个另外的与我们生命平等的对象。好，那你看各位朋友，我们在这里会发现，在古人那里，他对生态的理解，它也包含着一种伦理，对不对？这种伦理是什么？我们把雨认为也有好雨，那可能也有不好的雨，是不是？那不好的雨是什么？各位朋友，在这个台风的季节，我们也很怕台风的来临，对不对？因为台风肆虐的时候，势必会给我们造成一些损失、一些影响，是不是？那这个时候，那个雨我们又该怎样形容它呢？我们会说，你到底知不知道我的心意啊？是不是？所以你看这个“知”字，我觉得可能有很多时候我们读了这首诗，但是没有很细细的来品味它。那我们在雨水当中，我们也知道时节的变化，我们也知道我们的生态、生命的状态有了一些流动，因为雨本来就是流动的，雨变成了水，水在大地上也是流淌的，对不对？那我们在这个里面会领略到，就是我们不仅我们在舌尖上能够体会到时令的秩序，我们在物候、气象，还有各种各样的一种自然的发生当中，也能领受到这种季节的变化，甚至是一些馈赠。那在这个里面，我们理解到的是时间，对不对？四季、时间、晨昏、日落。那这个时候，在古人那里，万物各有其时，对不对？因为我们没有什么技术说可以让西瓜提前到冬天来吃吧，是不是？或者我们也不会说我今天吃完了枇杷，树上没有了，这个杨梅可不可以把它焐熟？并不是这样的，是不是？我们万物各有其时，我们在顺应自然的气候，顺应这种生态的一种发生。那我们再来看一看，在古人那里，他们除了观察蟋蟀，然后观察这个雨落下，观察天色的变化，还有哪些方式可以记录我们对这种自然的认知和时节的转变呢？陆游的鸟啼。我们都知道陆游这位诗人，然后可能有很多人读过他其他的诗，可能对鸟啼这首诗是比较陌生的啊。那今天我们也是一趟古诗词的美的旅程，所以我们也一起欣赏一些我们可能并不太熟悉的诗。野人无丽日，鸟啼兹之四时。你看古人都很喜欢用知这个字，为什么要用知这个字呀？知不仅是你知我，我也要知你，对不对？知是我们对生命的一种体验。
我们必须要体验它、感触到它，甚至抚摸到它，才能叫知，对不对？如果我对它没有感受，我是不能称之为知的。今天我们把两个词连在一起，叫知识，是不是？但这两个字其实是分开的，知是知，识是识，是吧？识里面还包含着一个意思是识别，是不是？鉴别是这个意思。好，那为什么可以通过鸟题来知道40的变化呢？我们一起看一看，它有不同的鸟鸣昭告着什么样的一些季节的来临。2月闻子归，春耕不可迟。3月闻还狸，复幼鸣蚕鸡。4月鸣布谷，家家蚕上簇。5月鸣鸦厩，苗至幽草茂。嘿，各位朋友，发现这首诗特别的接地气，也非常的像我们今天的记流水账，是不是？实际就是今天这个季节发生了什么，下一个天气又发生了什么，你看它都是顺着写下来的，没有任何的修辞，非常的直白，但是非常的朴实，而且很有诗意，是不是？2月的时候，子规是什么呀？小朋友们，你们在那个课本上可能已经学过了，子规是什么？子规就是我们今天所说的4声杜鹃哈，就是杜鹃开始啼血的那个杜鹃。我们是学过一首诗，里面有一句话叫“杜鹃啼血猿哀鸣”，是不是？所以在古人那里，我们认为杜鹃它是一个啼血而死的这样的鸟，它是一种忠贞的象征，是不是？你看我们在古人那里会发现，他们不把这些简单的花木虫鱼鸟兽当作就是一个客观的对象，它是跟我们的心灵有着共鸣的，被我们所知，他们也知我们的对象。那听到了这个杜鹃的啼叫，它在夜夜不停的在我们的这个树上啊，在我们的旷野中啼叫，这个时候应该干什么呢？赶快去播种吧，是不是？爬起来，赶紧去播种吧，要不然时令就要过去了，好雨已经要下来了，是不是？好，那你看，我们在这个时候已经有了告诉我们的耕作的闹钟，是不是为我们报时？所以我们有个词叫报时鸟。各位朋友，报时鸟这个词很有意思，是不是？在今天重新想一下，因为鸟真的是可以为我们报时的。好，3月闻还狸，还狸鸟呢叫了，那这个时候应该干什么呢？我们会担心我们的蚕开始养蚕了，所以我们叫春蚕到死丝方尽，对不对？蚕是什么时候开始养的？春天。好，那春天的时候，特别是农历3月的时候，这个时候为什么他们会妇幼啊？就是妇女和小孩，因为小孩喜欢养蚕嘛，是不是？在座的很多小朋友可能都养过蚕，对不对？好，那你们都知道蚕的主要的食物就是桑叶，对不对？好，那为什么要悯蚕鸡呢？悯是可怜，是不是？可怜这个蚕会饥一顿饱一顿，因为农历3月的时候，这个虽然蚕叶这个桑叶已经生发了，但是它还没有蓬勃旺盛，是不是？所以你看这样的简短的一句诗里，它其实告诉我们的是不同的物候，是不是？桑叶虽然已经开始兴发了，但是它还没有很旺盛，所以我其实采呀采，我也没有采到太多，我也担心这个蚕吃不饱啊。那这个时候我们会悯蚕鸡。4月鸣布谷，布谷是怎么叫的？这个很有意思，布谷就是布谷布谷的叫的，所以我们叫它布谷鸟，是不是？是一种很可爱的鸟。那这个布谷的时候什么呢？家家蚕上簇，这个时候桑树已经很多了，它们吃呀吃成了白白胖胖的蚕宝宝，应该要怎么样？快要吐丝结茧了，是不是？好，那你看他写的都是这种在鸟鸣的报时当中，人们怎样进行应节的这样的劳作的一种状态。好，你看我们在这种古人的四季里面啊，体验到了他们在农耕时代的一种生存的状态和生活的方式。那在这里呢，再要插一首其他的古诗，我们曾经也学过一首诗叫《
变身罗绮者不是养蚕人，是不是？好，那说明这里的悯蚕机，蚕也悲悯着这些，可能悲悯着这些养蚕人，是不是？因为他们的农作其实是非常辛劳的，是不是？他们辛劳结束之后，可能他们的这些丝绸啊，他们的这些绸缎都要卖给那些贵族，是不是那些变身罗绮者？但是那些人他不是养蚕人，所以你看，在我们的古诗词当中，我们既看到了我们与自然的关系，我们也能够看到人与人的关系，人在社会中的位置和各种各样的关系，对吧？这也是一种生态。好，那我们5月呢，这个鸦鹫是什么呀？鸦就是不是乌鸦啊？那它是像乌鸦的一种鸟，也是黑色的一种鸟。这个时候是什么？苗质优草茂，质是什么？稚嫩嘛，对不对？哎呀，这就是相当于像那个陶渊明说的一样，我这个草盛豆苗稀啊，是不是？种豆子也种得不好，我的豆子这个稀稀拉拉的，但是野草非常的茂盛，是不是？怎么办？好像把肥全部施给了这个野草，是不是？野草长得很茂盛，这个时候怎么办？我只能赶紧来除草了。所以这个时候担忧的是我的这个真正的禾苗、稻谷啊、稻子呀这些长得不是很好，但是败草很多。那在这里你看，我们如果是忧心苗质，但是忧草茂，草和苗这里就有了一个对应的关系。我们认为我们要保护的是禾苗，对不对？草是要被我们除掉的对象，是不是？但是这个草如果它长在自然当中，它是这样想的吗？它觉得我没有什么用，所以的话我要把它就要天生就应该被你除掉吗？是不是？好，所以你看我们有些时候跳出了这个一个中心的思想，我们又会有另外的一种关照啊。那我们在陆游的这里呢，听到了鸟鸣，同时也知道了鸟鸣在为我们报时，对不对？我们在这里也看到了一种物候的转变，也看到了我们的农耕时代的人们，他们是怎样理解自然，理解这些时间对我们的一种召唤的。好，那我们刚才讲到了宇宙，它讲的是时间、空间。我们人无时无刻都处在空间当中，各位朋友，你们同意吗？一定是的，是吧？我们此刻就共处一个空间，是不是？我们都处在一个今天我们那个非常感谢我们的2个主办方，他们邀请我们来到了同一个空间当中，一起在这里探讨这样一个美好的话题。那我们在空间的建构当中，在古人那里，它又是为我们带来什么样的一些启示，或者是说它为我们提供了哪些他们共居家园的一些参照呢？我们今天呢，一起来选读几个诗人的作品，同时来看一看他们是怎样跟自然、跟世界和在宇宙中找到自己的位置的。我们最理解的很多中国古人把他作为一种精神偶像的一个人，陶渊明，对不对？是认为他是一个隐逸的这样的一个精神领袖一样的人，是不是？很多人认为他是不为五斗米而折腰的五柳先生，是不是？他自称五柳先生。好，各位朋友，那请大家告诉我，你们知道他为什么叫自己为五柳先生吗？五柳是什么意思？是不是有什么特殊的含义？是不是肯定觉得实际并不是，因为他家门口就是有5棵柳树啊，所以他就叫自己五柳先生。其实你看，古人他的性情是非常旷达的，他是非常的自然的。他觉得你看5棵柳树，我就是五柳先生呀，是不是？多么的自然，多么的与这个万物消泯了这个距离，是不是很有意思？好，那这个陶渊明我们都知道，他是东晋时代的这样的一位文人墨客，对吧？他身上故事也很多。那今天由于时间的关系呢，我们可能也不能太多的展开。那大家可能耳熟能详的他的一些诗句是羁鸟恋旧城，池鱼思故渊，是不是？还有呢，就是采菊东篱下，悠然见南山，是不是？那你看，在南山底下过着什么样的生活呢？看到悠然的看到了山在我的不远处，我可以在我的篱笆底下去采菊花，这是典型的一幅农人的这个自然生活的场景，是不是？
好，那你看，在古人那里觉得这样的生活是因为我超离世外，就是我已经不在世俗生活之内了，我自己搬到一个地方来隐居这样的生活。在今天我们在哪里可以实现这种理想？我们得在郊外买一个别墅，对不对？我们才可以这个采菊东篱下，悠然见南山，是不是？那我们再来看一看这个陶渊明他说的，他归园田居。归园田就是我罢官了，不干了，我不再为五斗米折腰，而之后我回到了乡下，我回到了田园之中，我会有什么样的一种生活？我有什么样的居所呢？番宅10余亩，草屋8、9间。哇，现在看来简直是大户人家，是吧？这个你可不是一般的隐居，是不是？你是跑不到那里去享福了，是不是？好，榆柳映后檐，桃李罗坛前，种的树还挺多，是不是？可能也无聊嘛。你看现在什么事也没有了，就剩下不断的在自己的院子、庭前、屋前去种树了，是不是？种了很多的树，都有什么树呀？榆树、柳树、桃树、李树。各位朋友，为什么没有枇杷树？也为什么没有荔枝树？也没有龙眼树？自然条件不允许呀，是不是？好，所以你看，各位朋友，我们在读诗的时候，其实我们往往真的会忽略掉一些细节，是不是？这个自然他们写到的这些事物，其实往往是我们认识我们身边的环境的第一表征，对不对？你看，像我经常跟小朋友们互动的时候，我就跟他们说，请你说出几种我们岭南的植物来，大家噼里啪啦全说出来的是，你看荔枝呀、龙眼啊、芒果呀啊什么那个还有这个莲雾呀等等的这些这样的一些植物来。但是呢，我前段时间就是带我的学生，就是一些来自北方考过来的一些那个北方的大学生出去采风，就那个有一棵莲雾树，上面结满了粉红色的果实好多小朋友也不是小朋友了，他们都是成年人，好多同学他们非常兴奋，因为他们从来没有见过莲雾树，也没有见过莲雾果实，果实长在树上，他们见到的莲雾就是摆在货架上的，可能还不是那种粉红色的莲雾，而是就是可能经过物流的运输已经有点变色了的那种莲雾。好，所以你看各位朋友，我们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我们是怎样认识我们所处的空间的？其实是通过物，对不对？植物也是物，动物也是物，我们今天又怎样认识我们这个空间呢？你看我们的桌子，我们坐着的椅子，我们身处的这个环境，这些都是物，这些都是客观的自然存在，我们是这样来认识我们的空间的。所以榆柳映后檐，桃李罗坛前，它讲的不是我们南方的这样的一个山居，是不是？这是榆树，是纯北方的植物，是不是？我第一次看到这个榆树也是在好多年前的河南的一个山间，我第一次看到那个榆钱，确实是真的叫榆钱，一点都没错这个形容就像那种铜钱一样，一串串的结在那个树上，我也非常的兴奋，因为作为一个南方人，我也是没有见过这种植物所以你看，我们都是通过物来辨认我们所处的这种时空的转变和这种空间的位移。我们看到了榆树、柳树、桃李在我们的这个山前屋后都在这里生长着。我远远的望去，皑皑远人村，依依墟里园。各位朋友，你看我们在一首诗里，它其实也在给我们画一幅画。我们画画都应该用什么？一种透视的眼光，是不是？我要画一个远景，要画一个中景，再画一个近景，是不是？我们在拍照，现在不画画吧，我们拍照也是，是不是？我的中心可能是这个人，所以我要把背景虚一下，是不是？我要把你放在这个 C 位。那这个远人村是什么呢？远远的我看到了那里的村庄，那里有冒着墟里烟，在冒着这个烟雾，可能到了做晚饭的时候你看这是完全农耕时代的一个场景，对不对？我们开始做饭了，我们远远的升起了炊烟。这里我们也看到这幅画里不仅有物也有人，是不是？也有人的动静，也有人在这里面生存和生活着，也听到了狗吠，然后呢
还有鸡打着鸣在这个杉树上跳来跳去。那这个可能大家觉得不太可能，但是呢，我前段时间也在一个农场里确实看到这个树啊，它还这样扑腾飞起来去啄那个树上的那个叫什么番石榴吃啊。我就觉得这个鸡没有通过这种圈养，它在野生的没有被驯化之间，它确实还是有很高的这种跳跃能力，甚至它可以飞起来几米啊，是很有意思的，也是一个非常动态的这样的我们的一种观察啊。那你看，我们看到这个陶渊明他的《归园田居》，他不仅讲的是他回到了这个他的田园当中的生活，他还告诉我们他构筑的是什么样的一个空间。他构筑的空间，他并没有远离人烟，他不是说我真的隐居，我就躲在终南山上，我一个人修行面壁哦，再也不跟人接触了，并不是的。这里有着邻人之间的关系。我有远人村，是不是？我有邻人还是有关系的。甚至我喝酒的时候，我还要把酒话三麻嘛，是不是？把酒我不一定是一个人呐，我也可以找几个农夫，我们一起喝小酒，聊聊今年的收成，可不好吗？对不对？好，那我还在这里还构筑的是一个我理想中的，我认为舒服的，与人与物可以共通的这样的一个空间，有田亩，有草屋，有树，还有动物。那各位朋友，这里其实已经形成了一个小小的生态链，是不是？我们看到这是可以持续的一个生态链。因为我如果想吃肉了，我可以杀一只鸡，是不是？那如果我想吃菜了，我可以自己播种，对不对？那我们在这里会看到他的家不是一个孤零零的这样的我们今天所看到的那种可能孤零零的别墅啊，而是被这么多的活生生的事物所包围着的，有绿树遮阴，有果子可以摘来吃，可以有狗看着家，还有鸡报晓，人住在其中的这样的一个完整的生态的系统啊，各位朋友，你会发现这样的生态系统是可以持续运作的，所以陶渊明才可以在这里隐居一段时间，是不是？而不是有些人说，哎呀，我要去隐居了，我躲在山里，可能过了半个月、1个月，他实在待不下去，他就走了，是不是？为什么？是因为他没有营造出一个真正的可居可游的一个生态空间，是不是？好，那我们在这里呢，看到的是一个非常平实的，好像我们回到我们今天的很多农村的依然能体验到的归园田居。我们再来看一看一个诗人为我们营造的另外的一种生态的空间，它的这个生态空间是有一种山居的层次的。我们都知道王维是一个写山水的大家，对不对？山水诗里面的一个大家。你看中国我们回到中国的古典的诗歌里面，会发现有一个诗派就叫山水诗呀。所以你看，我们人对山水的描述，我们对山水的关系是如此之近，对不对？山水它都是我们的目之所及的，我们必须面对它的这样的一些物质。好，那在这首诗里面，他写到了什么呢？空山新雨后，天气晚来秋。明月松间照，清泉石上流。小朋友们都会背是吧？这个诗。好，那我们一起来看一看。空山、秋雨、明月、清泉，然后竹林、浣雨、莲叶、渔舟，是不是？这些都是出现在这一幅画面里的物，是吧？和人，那人是镶嵌在这幅画景当中的，是不是？他并没有说人你站在前面来，把这些背景成为你的背景，我给你拍个照，不是这样的，是不是？人在哪里？竹喧归浣女，我甚至都没有看到这个女孩，是不是？我只是听到了竹林声一片喧哗，竹林声哗哗而动，有一些洗完衣服的女孩从那里跑过来了。莲动下渔舟呢，就更加了。我只看到了莲叶和莲花拨开了，在不停的动，顺水而下。我甚至都没有看到在渔舟上的那个人，但是人就在其中。你看，这就是大家手笔，是不是？他不用说你把人站到前面来，我再来细细的描绘你，并不是如此，是不是？这样更加有意象，是不是？因为人就是自然的一部分。
各位朋友，这是一个非常难得的认知啊！但是我们经常认为它是自然应该是这样的，但事实上我们并不是这样的。我们经常拍照，你们都知道，我们都说，哎，你往前再站一点，是不是？把那个什么背景更好看一点。我们都是把山水沦为我们的背景，是不是？而在这首诗里面，我们会看到人他是在自然当中流动的一部分，以及它就是其中的一个简单的元素，跟这个空山啊、星雨啊，还有这个秋天是一样的，就像明月一样，在这个自然的画卷中流动的。这里也是为我们创造了一个有层次的、可居可游的这样的一个山居啊。那在这里呢，我们也看到这里也有一些层次，是不是？空山新雨后，天气晚来秋。它是一个大范围的描述，是不是？然后呢，月光照下来了，我再把这个镜头拉近一点，是不是？然后呢，我的听觉开始出现了，是不是？所以你看，一个好的诗词也好，还有是一个好的空间，都是能够唤醒我们人的所有的触感的一个空间。我们可以看见，我们可以听见，我们可以触摸到，我们甚至只是坐在那里就可以感受到。所以各位朋友，这首诗的最后2句，他写到的是“随意春芳歇，王虽自可留”。这是我的一种心态的回应，是不是？我在这个山中感受到的是什么呢？我是可以在这里也是自由的流荡，想留就留，想走就走的，是吧？我也是自然而然的发生和走动的这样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动态的一幅画卷啊。那接下来这幅画卷，如果它有变化，也许就是这个竹子林的喧闹复归于平静，为什么呢？浣女们走远了，是不是？那连舟呢，慢慢的移动着，也是到下游去了，是不是？而我自己呢，哎呀，我也看花看累了。这个时候，月光也可能我在这里我举杯对饮啊，也可能。然后呢，我这个时候我也累了，我也走出了这个空间，是不是？所以你看，各位朋友，我们在空间当中，我们人是怎样来理解、感受我们的这种身边的种种气息，我们体会它的意境的。那山居秋暝，我想也是为我们提供了一个怎样理解这个空间层次的这样的一个感受。那接下来呢，我们要回到这个山水诗的鼻祖谢灵运啊。那个谢灵运，我们刚才说这个王维是大家，但谢灵运是鼻祖啊。那我们都知道，这个谢灵运他是开创了一代这个山水诗的这个正宗的这样的一位开创者，所以叫做鼻祖。那在这里呢，我想给大家讲一个小小的故事，因为我与我们的这座城市息息相关。那各位朋友可能都知道中山大学了嘛？啊，一定知道的啊。那中山大学的这个南校区，在海珠区的这个新港西路上，有很多朋友可能去过，对吧？好，那你们知道这个海珠区的中山大学有一个别称叫做康乐园吗？也知道对吧？好，那请问康乐园得名于谁呢？肯定是谢灵运啊，要不然我讲这个故事干嘛呢？是不是？好，那谢灵运呢，他在这里的他来过这个广州，也是他人生的最后一站啊。那他称为康乐宫啊，所以呢，他当时呢就是在中山大学的现在的地址的那个地方，是他有个地方叫马岗顶啊，可能大家不知道，就相传在那一带都是他居住游览过的地方，在那里呢，他就生活过他生命的最终一程。那这个故事暂时就不展开。那因为它叫做康乐宫，所以呢，现在我们也把这个康乐园叫做中山大学叫做康乐园，也是对他的一种纪念啊。所以你看，我们讲完这个故事，你一下子会觉得时间和空间又扑面而来，是不是？我们离这些古人似乎也不远，是不是？这是由于我们心态上，我们对这种诗歌的一种亲近，以及我们对文化上的一种溯源而形成的一种小生态，是不是？我们跟他走得越来越近了。我们在他的这个谢灵运的诗词当中，在这种他行走过的地理当中，仿佛也有了我们的脚印，是不是？仿佛我们也追随着他的影踪。
那这个登池上楼这首诗呢，非常的长，所以呢，我今天也不准备跟大家一起分享所有的句子，那我们就选2句，就是名留千史的2句诗：池塘生春草，源流变民情。这里面有2个字也是用得很好，是吧？生春草和变民情的变。那我们先看一下，一池春草在映入我的脸前，我感觉它是从这个池塘里面这种深深的给迸发出来的，是不是一种生命力的体现？还有呢，我在外面的园子里发现这些鸟的啼叫变了声音哦，原来可能随着季节的转变，有很多候鸟已经飞走了，而有新的鸟来飞到这里来，是不是？所以你看，各位朋友，我们会发现在古人那里最好的一些诗句，或者是说最打动我们的心灵的一些句子，并不需要太多的装饰，是不是？并没有太多的一些让我们觉得很难以理解的一些东西，在今天我们读来，每个同学，包括这些小朋友，每个小同学都是能理解的，是不是？你看，他没有写那些大山大水啊，他也没有进入到更大的空间当中去，他写的是什么？我家门口的小小的一个角落里面，我对他的观察。这个角落就好像我们待会儿走出门去，大家也可以观察一下，我们也有小小的池塘，你们会发现今天夏天的草跟春天的草有什么不一样吗？或者我们早上起来，我们小区里的鸟的鸣叫，大家会发现它有变化吗？也许我们平时没有留意，是不是？但是你看谢灵运告诉我们，我们的所处的这个生态的空间不一定要走到这种大山名川要走到非常多的这种大树呀或者等等的这种水的包围当中去才能感受到，而是我们走到一个小小的花园当中，一个小小的池塘里面，哪怕是我们窗边的一盆绿萝，是不是我们都可以去观察它的一些细微的变化，它都是我们的生态的家园，我们都可以去感受就是这里的生和变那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我们的一种体验，这个就是观察。那我们在看到了这个山水诗的这些人的他们的对这些空间的描述之后，我们再来看一个叫做孟浩然的一首诗。这些诗大家都非常熟我今天也没有选什么特别偏僻的诗或者特别大家难以理解的诗，都是我们耳熟能详的诗，只不过我们可能要换一种眼光来进入这些诗。我们看一看这个过故人庄又是什么样的一幅景象呢？我们在什么样的一个故人庄里面呢？故人具居属，邀我至田家。先告诉你我为什么要过故人庄，是不是？我为什么要去拜访我的故人呢？跟我们今天是一样的呀。我家今天有了好吃的，赶紧来我家，是不是？我家今天有大闸蟹，好，大闸蟹反映的是什么节气的时候？我们中秋前后，是不是我们要请亲戚吃饭？好，那故人具鸡黍，邀我至田家，就是我今天呢也是请了故人请我去他家里面去喝酒呀、吃饭聊聊天，是不是？你看古人的生活和今天并没有什么区别呀。我们也是准备好了好酒好菜才邀请我们的朋友嘛，对不对？绿树村边合，青山郭外斜。那绿树环抱，然后青山在那里屹立着。你看，这也是我们人的一种最直观的一种体验。我们走到一个地方去，我们就要抬眼看看我们身边的空间，是不是？我今天也是走到这里来我就看了看两边，因为它两边的结构差不多，因为我们今天讲课的是 B 区嘛我一下子也不知道 B 区是哪边，所以我要观察这里的地理，是不是？我要观察这里的地理地貌，所以我看到的是这些绿树包围着这个村庄，而且看到了青山依然在外面像屏障一样包围着这个小村庄，所以你看这里也是一个人的观察的视角。我先看到了树，我再看到了远处的山。所以各位朋友，我们写作上的这些诗词也好，我们其实在我们不自觉的描述之后，其实都包含着我们的看，就是我们怎样用一种视角在看。我也许是从上到下的看，我也许是从近往远的看，也许我是从左往右的看，是不是？但是我们有些时候是无意识的，但是在写出来之后，我们马上就知道了他在怎样看。
开轩面场圃，把酒话三麻。你既然来了，我们有人在这里共处，是不是？那我们要干嘛呀？我们要喝酒聊天，讲的都是什么样的事儿呢？讲的都是三麻之事。三麻我们可以理解为农事呀、耕种啊。哎，今天我们家今年养了几头猪，是不是啊？我家的今天又多生了一头小牛犊等等。你看，都是非常日常的家长里短的这样的一些描述。在今天我们来说就是什么？邻里八卦是吧？我们爱聊天嘛，我们聊的都是一些这些家长里短的邻里八卦的这些事情。那在这里呢，我们还要相约呀，就是说我们今天喝了还不算，待到重阳日还来就菊花，就说明这个时候重阳还没有到来，是不是？所以我们要约下一场酒，我们要在重阳来的时候再来喝菊花酒。这里再次告诉我们物候的变化，是不是？重阳的时候菊花开了，所以我们可以来这里喝菊花酒了。那你看，在这里我们会发现，它营造的一个空间不是像这个谢灵运或者是王维这种人与自然，它是处在一个幽密的空间中的空间，而是一个热闹的烟火气的这种热烈的一个空间，是吧？有热热闹闹的，大家可能还朋友多，喝起酒来说个不停，是不是非常喧闹的？你们都知道，在酒桌上是不是喝多了嘛？你说你的，我说我的啊，可能。好，那在这样的一个空间当中，我们看到的是什么呢？我们看到的是一个生态的群落。那这个群落是什么样的呢？有土地，有我们的这个农事，就是三麻，还有我们的故人一起组成的这样的一种关系，一个人际的网络。那在这里，我们人并不是这个空间的主宰，是不是？我们只是在我们生存的这个空间里的一部分。在这里，我们和绿树呀、青山呀、三麻呀、菊花这些都共处在这里。然后呢，在这里我们打开窗，看到可能这个院子里有打谷场，也有菜园子，所以我们顺口也可以聊一聊。然后呢，我们再往外看，你看青山上已经是可能有云雾密布了，哎，明天会不会下雨呀？是不是？你看我们非常的聚焦于这样一个小小的空间当中，我们在这里获得了一种生存的状态和生活的自然。那我们在这里是看到的我们的一种古人的生活的志趣和一种审美的情趣啊。那在这里呢，我们也看到了我们的古人他在诗歌中不但去理解时间的秩序，他也在描述他们对空间的感知。我们这些空间，你看，在之前我们讲到的有大的空间、大的山水，是不是？有一个小小的角落，一个池塘，还有我们日常生活中的这样的一种家园的这样的一个空间。那我们刚才也讲到了时间和空间，那这些都是外在的事物啊，我们可以把它认为是一些，因为我们必须去体验这种外在，然后来回到我们的内心当中。那我们今天既然讲的是生态美学，我们是怎样感受美学美的呢？是我们的用我们的心，对不对？我们怎样与万物产生共鸣呢？我们的古人是告诉我们要心物交感，就是物我之间的关系是什么？我们之间是不是有界限呢？我们的界限，如果我和物真的是有相互的感应，我们之间的界限应该如何消融呢？比如我看一座山，我应该怎样看山呢？我认为山知我吗？不一定啊，怎么办？是不是？还有面对那些比如说我们知道的昆虫呀、蟋蟀呀，那些不停的鸣叫的这些鸟，我跟他们之间会有一些互动吗？是不是？那我们看一看古人是怎样理解我们心和物之间的关系的。那我们都非常熟悉，李白是一个非常浪漫的豪迈的诗人，而且他非常的有气派，是不是？他怎么说的？君不见黄河之水天上来，奔流到海不复还，是不是？不复回。然后呢，他是什么？千金散尽还复来，人生得意须尽还，这样的一个人，是不是？那这样豪情万丈、浪漫的诗人，他也会有寂寞的时候吗？各位朋友，
每个人都会，是不是？我们当然有得意须尽欢的时候，我们也可能有失意的时候，人生的寂寞的、孤单的时刻。这个时候，我们怎样来面对我们的外在和我们的内在呢？我们看他怎样独坐在敬亭上啊，众鸟高飞尽，孤云独去闲。相看两不厌，只有敬亭山。啊，各位朋友，我觉得这里用的最好的词是相看，是不是？它并不是说只是我在看山，山在那里默默地坐着，好像是一个没有生命的一个客观存在，然后它就这样静静地在那里一动不动。我们所以有个成语叫岿然不动，岿然的岿就是山的那个姿态，是不是完全在屹立在此一动不动？它这里的相看就是告诉大家，我不只是我在看山，而是山也在看我，而且我们两个是相看两不厌的。他并不是说我看山不厌，他也甚至有一点自恋的说，是吧？山看我也不厌，是不是？好，当然这也许只是他的一种个人的想象，是不是？但是他这里告诉我们的是，他与山之间是一个对等的生命体的关系。把山当做了一个有生命的存在，和一个朋友在那里对坐，就像一个人寂寞了的时候，我想和我的朋友在一起聊聊天，静坐一会儿。也许我们两个之间不用说话，我俩只是默默地坐在同一个空间当中，我就是觉得很安慰的，是不是？好，那你看我们在人生当中有很多这样的时刻，对不对？好，我孤独，山也非常的孤独，山更孤独，他亿万年可能屹立在此，是不是？也没有一个朋友陪着他。那我沉默的时候，山也陪着我沉默，那他们在彼此的陪伴着，是不是？这个时候，我不是说我今天有一腔的怨尤，我要找个人吐槽，是不是？而是找一座山相看。那这个时候，山可能它也只是用你的心灵的这样的一种投射在回应你，对不对？但是它也一直看着你。所以相看两不厌，只有敬亭山。因为你老是跟一个朋友吐槽，吐上第3次，他说你自己去玩吧，是吧？我也不愿意跟你再当你的情绪垃圾桶了。但是山在那里，然后你会发现它一直在沉默地陪伴着你。那山与我是一个相互看见的对等的这样的一个关系，也是我们怎样在面对自然的时候，它生发出来的一种对山水的一种人格化的向往。好，那各位朋友，我们把事物变得人格化，是我们的古人啊，在诗词当中，甚至在我们的各种各样的描述当中经常使用的，对不对？所以你看，我们会把花植物也分为很多品阶啊。我们在宋代的时候有个12花品啊，然后就是花，它哪一品花是有什么样的高贵的品格，什么样的花它又有什么样的性情。那接下来呢，我们要看的这一句就更加的直白了啊，而且还有一点那种憨厚的可爱啊。他说：“我见青山多妩媚，料青山见我应如是。”好，这里的妩媚并不是指觉得我们今天的一个女孩非常妩媚漂亮的那个妩媚，而是这里的妩媚就是指非常的美好健硕啊。这里的妩媚并不是今天娇滴滴的美，而是一种健硕的那种青山之姿啊，很美的。好，那他说的是，我看到这个青山，你看如此的挺拔健硕，多么的美。我想大概青山也是这样认为我的吧。你看是不是诗人非常的憨直，是不是非常的可爱啊？我觉得那个辛弃疾他虽然是一个豪放派的诗人啊，他也有如此性情的一面，非常有意思。那我们今天想一想，如果我们对这个自然事物，我们对青山确实是怀有各种各样的情谊，有一些爱意，是不是自然也会回馈你不同的感受呢？是不是？因为我们这种心物交感，它就是一个相互回馈的这样的一个过程，这是一种审美心理学上的一个范畴啊。那比如说我们对着一朵花儿笑的时候，是不是我们或许就觉得这朵花也是在对我微笑的？那比如说你在逗一只小狗玩的时候，是不是你会觉得你很开心，你也天然认为那只小狗跟你玩是很开心的，对不对？
好，那我们会觉得这个世界，当我们怎样看待它的时候，它也回馈于同样的眼光。所以我们还有另外一句反向的话，叫做当你凝视深渊，深渊也在凝视着你，对不对？好，那我们在这里会看到，就是我们怎样面对这个世界，可能世界真的在怎样面对我。这个就是我们古人那里的我与自然的一种相互的看见，也有一种相互的这种成全啊。那我们在贺新兰这里啊，辛弃疾这里，其实呢，他写这句诗的时候，是他已经被罢官了啊。好，你会发现古代的诗人文人们好多也被罢免过，是不是？因为他们话特别多。好，然后他们把这种牢骚后来就写到了他们的诗里，是不是有很多？所以你看屈原写的《离骚》，《离骚》是什么意思？《离骚》就是发牢骚啊，也很有意思。那我这个他们的把这种他们的心情抒发在他们的诗歌里，也是他们对他们自身与这个社会当中的一些关系的一些总结，是不是？他们是怎样看待他与这个世界的相处的？这也是一种生态。所以我们在生态这个词现在也会使用到非常多的地方，是不是？好，那我们再看到这个辛弃疾写这句诗的时候，他心情其实可能是有一点点烦闷的，是不是？但是呢，他看到青山之后，他立刻觉得，哎呀，我不应该沉醉于自己小小的那个空间当中的那一小点点郁闷呐，我应该像青山一样妩媚，是不是？我应该像青山一样，你看千百年来他接受着什么样的摧折，亿万年来他可能经历了风暴，经历了各种各样的这种灾难，但是这个青山依然屹立着，所以自然也在启发我们，对不对？自然也在告诉我们生命的存在，它是以一种什么样的生命的尺度，一种时间的状态而存在的。你看，我们比如说有一个物种，可能大家都知道，它是亿万年的植物活化石，叫梭罗，对不对？它是很多以前的这个好像是白垩纪是吧，还是什么啊？这个点我不确定啊。然后呢，像这样的一个植物，它告诉我们的是，你看，你们人生的短短的100多年算什么呢？是不是？生命的尺度是可以非常漫长的，所以它这些东西，我们看青山、看植物、看动物的时候，很多时候我们也会得到生命的另一种的启发。所以这种生态，它其实告诉我们的是，宇宙中的尺度是多层次的，我们不能只局限于我们人生不满100，常有99的这种尺度当中。好，那我们呢来看另外的一些，看山是这样的，那我们看到其他的东西又是什么样的呢？杜甫大家都非常熟悉的诗人，但是大家熟悉的是他的一个老头子忧国忧民的形象，是不是？好，他是一个三吏三别，你看写出的是这个唐朝由盛转衰的时候，家国之痛啊，国破山河在，城春草木深等等这样的一种家破人亡的群体的困境，群体的这种生态，是不是？但是它也有很细致入微的一些共情的诗，比如我们今天选读的这几句：细雨鱼儿出，微风燕子斜。窗花蛱蝶声声现，点水蜻蜓缓缓飞。这是我们在日常生活中非常普遍的可以看到的景致呀，是不是？我们在那里池塘边勾着头看鱼，是不是就可能看到小雨下来了，鱼儿可能扑突扑突的在那里吐泡泡，是不是很有意思？然后呢，微风吹来，燕子因为它飞不起来嘛，它就燕子斜，这是非常形象的，是不是？因为风吹来，燕子可能也是那个它的翅膀可能歪了歪，斜了斜。你看，这是我们对很细微的事物的一种对它很平等的一种对视，对不对？我看到这些小小的生命在面对这种自然界的不同的变化的时候，它们是一种什么样的生命的状态？这个蝴蝶呢，它是怎样的呢？在一个花丛中飞呀飞，绕呀绕，然后就不见了。然后蜻蜓点点水，你看我们叫蜻蜓点水，是不是？也就是浅浅的点一下，然后又飞走了。你看，在今天过了多少年，我们仍然也是这样看待我们身边的自然事物的，是不是？我们跟古人之间并不隔膜呀。
那我们看到了鱼、燕子、蝴蝶、蜻蜓，这些都是微小的，甚至在我们眼前转瞬即逝的这样的生命。但是我们是怎样来面对这些生命的？这个杜甫他是俯下身来，他在平视这个事物，对不对？他并不觉得这些小东西它不重要，是不是？而是他认为这些事物跟我一样共处在这个时空当中，他们有他们各自生存的一个状态。你看鱼儿在水里自在的游，在微风中，燕子它是怎样飞起的？蝴蝶呀、蜻蜓呀，它们在这里盘旋又飞走了，它们会去往哪里呢？我们是不是有些时候也会关心这些小小的生物它们的命运？所以，我们陀思耶夫斯基啊，有一个非常重要的、非常伟大的一个作家，他曾经说过一句话，叫做“我们要去爱具体的人，不要爱抽象的人啊”，就是我们要去爱具体的生命，不是去爱一个抽象的生命。什么叫具体的生命？就是像这种鱼呀、燕子呀，是不是？我们可以去细致的去观察它们，细致的去感受它们，体验它们，而不是我们说我们喜欢大自然。但是各位朋友们，特别是小朋友们，我们在说我们热爱大自然的时候，我们到底在热爱大自然的什么呢？你们在热爱大自然的哪一部分呢？是不是？或者我们只是知道大自然这个词呢？是不是？所以什么是抽象的部分？什么是具体的这种有温度的、细致入微的与他们共情的一种方式？那比如说，今天我们走在路上，看到一朵花、一只蚂蚁在搬家，我们会不会停下来呢？如果我们已经忘记了观察这些事物，我们成天只是埋着头在赶路，在玩我们的手机的话，可能我们就患上了自然缺失症。好，这个词不是我现编出来的啊，也不是我创造的自然缺失症，它是一个美国的作家叫这个查德洛夫他提出来的。他的意思就是我们对自然其实已经失去了感知，它好像在我们身边已经缺失了一样。那如果是我们已经患上了这种症状，我们是不是可以回到我们的古典诗词这里，回到像杜甫这样的诗歌那里，我们重新唤醒我们对自然最具体的、最至细至微的这样的一种观察和共情呢？好，那我们刚才讲的是一些微观的细小的生命，对不对？但是我们都知道，我们的古人他们的气魄有些时候也是非常宏大的，是不是？所以他们也经常用他们那种可以震颤我们的气概和气魄，使我们在千百年后依然非常的感动，对不对？好，那我们今天呢，选读其中的2句。因为他们都比较长，由于时间的关系，我没有办法全篇为大家去阅读。如果有兴趣的朋友，你们可以在底下去仔细的研读一下啊。那念奴娇·过洞庭，张孝祥的。好，张孝祥这个人可能大家并不太知道他是谁，那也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我们就选读他今天的这2部分啊，这2句：尽忆西江，细征北斗，万象为宾客。气势多么的宏大，是不是？他说的是什么呢？把西江当作酒水，把北斗星摘下来当作酒杯，我要斟饮这个酒啊，然后呢，我要邀天地万物来做宾客。你看这种气魄，就是我一个人站在江边啊，我看到了江水滚滚东去，这个时候我想到的是什么？我想到我的人，我们想到我。人也只不过是百代之过客，是不是？我们所有的一切可能是人生人也好，我们的万事万物其实可能都是这个天地间的过客。那不如我们一起来到这里举杯畅饮吧。这个它并不是说我要去征服西江、征服北斗，而是说我接受大自然对我的款待，我接受宇宙对我的款待，我要以宇宙为宴席，把万物都视为客人。好，各位朋友，这是一种非常宏大的一种宇宙观，是不是？一种非常宏大的这样的一种自然的观念，它这里面没有主人和客人的对立，是不是？我和万象，我们都是宾客。
然后这里的西江，各位朋友，并不是指今天我们珠江最大的这个支流西江啊，而是指当时的在洞庭湖的这个水系当中的那个西江。因为当时张孝祥在写这首词的时候，他是在过洞庭嘛，对不对？好，这个没有什么太大问题，理解上。那我们只是说看到，你看一个人他站在江边啊，仰视星空，俯察江水的时候，忽然觉得我可以请宇宙也喝一杯酒。你看这个胸中，他就是把整个宇宙似乎都装在自己的胸襟当中，这种气概啊是非常令我们感慨的。那我们这个时候也突然觉得很想做这个他的宾客，是不是？我们也可以共饮一杯，然后把万事万物都邀请到这里来。那这里他为我们创造了一个万象为宾客。就是在这里，人不是在宇宙中的主宰，人不是一个主导者，我们都只是在万象，我们所有事物都是只是在宇宙中过客。有些人是匆匆而过，有些人可能停住的时间久一点。那苏轼曾经也写过一句是什么？江山风月本无常主，贤者就是主人，对吧？就是我们没有谁是主人，只要贤人，你都可以去把这个北斗星取下来，是吧？去喝一杯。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个陈浩的《秋日偶成》。我们都知道这个程朱理学，是不是？程朱理学是开创了中国的一个哲学学派的人，那里面的程有一个就是指陈浩啊。那他写的这句是什么呢？万物静观皆自得，40家兴与人同。这里他要表达的是什么呢？静观，是不是？我不是在冷眼旁观，而是我放下我的各种各样的分别心也好，或者我焦虑的心，或者我功利的心也好，我让万物皆自得，就是让万物呈现它自身。比如说每一朵花，每一片叶子，我都不再赋予它意义。我不再说菊花它象征着怀念呀，我也不再说梅花凌霜傲雪是人格的什么我们高洁的标志，我不再赋予它任何，而是让它们有自得之乐，让它们呈现自身40的美好。我作为一个人，我与万物都可以一起感受到的。就是说，我和所有的万物都是一样的，我们都可以自得，我们也可以互得，就是你的感受也可能是我的感受。一阵风吹来，小花它摇了摇头，叶子它甩下一点露珠，是不是？那我也觉得很舒适，我们都可以在这里面40的家兴当中自得。好，那在这里他讲的就是一种心物交感。心物交感是什么？就是我们人已经不再是这个宇宙或者是万物当中我在看它的一个对象，而是我和它就是同一个生命体。你看，我们都不是互为宾客，而是我们都是共同的，我们是一起的。就是按今天的我们的通俗的话来说，就是我们都是一伙的，对不对？好，那这个时候我们就产生了这样的一个心物交感。那今天可能有很多朋友说，我们刚才讲的都是非常多的这种古代的这些人他在怎样生活生存，然后他们的这种生态的感受，他们的关于生态的美的体验，在今天适用吗？在今天会给我们什么启发呢？是不是？很多人甚至会觉得说，你看古人的这些境界虽然美，但是跟我们今天好像没有关系了，因为我们已经不能再回到这个农耕时代，是不是？我们每天都在赶地铁呀，赶 deadline 呀，是不是？我们还在刷手机，有什么功夫再去体验这种静观万物的美呢？是不是？好，那我恰恰觉得，正是因为我们生活在这样的一个时代，我们更需要古人的这种生态美学的智慧，给我们做一些现实的启发，以及我们可以做一些生态智慧的一些诗学上的借鉴。首先呢，我们刚才提到了物候的智慧，对不对？它的时间是慢的，对不对？我们不会急迫的说，我吃完了荔枝，我就要求马上这个西瓜也端到桌上来，对不对？不像今天我们货架上可能陈列着非常多的大家都不知道它到底应该什么时候出现的水果，对不对？那现代社会，我们想一下，我们是怎样来感受时间的？
我们的时间似乎是匀质的、线性的，是不是？你看，我现在都被时间所捆绑，我看了好几次表，是不是？我担心我讲超时了。所以你看，我们现代人的时间的体验跟我们古代人确实是不一样的。那假如我们已经在空调中忘记了四季，我们是不是要回过头去想一想？时间它本身是有质感的、有味道的、有温度的，对不对？我们在卢橘杨梅次第心里面就能体现到，这个不是一种低的效率，而是一个生命的节奏，对不对？回归这种生命的节奏，它恰好是回归到我们的一种自然生态的智慧当中去。比如说，每天我们可以放下手机，到公园里去走一走，是不是？闻一闻花香，然后我们让时间真的回到我们自身，对不对？而不是我们被时间催赶着走。那这个时候，我们可能能体现到真正的物候的变化和四季时间在我们身上的流转，我们与之共生的智慧。其次呢，我想我们刚才讲到的古人的这些田园的空间，可以为我们在人要如何诗意的栖居起到一些启发。人生栖居的诗意的栖居在大地上，这个是哲学家海德格尔说的，是不是？那诗意的栖居到底应该是什么样子？我想每个人心目中他会有一个不同的愿景和想象。他是不是真的在郊外盖一个大别墅，然后像这个终南山的那些隐士们，他们那样聚在远离人群的地方，离群所居，就真的会实现呢？我想并不是的，是不是？那今天我们也会看到，我们很多建筑设计师他在设计房子的时候，有什么绿色建筑、垂直森林啊，他们的一些社区花园的这些建筑啊，我想都在回应着一个可居可游的空间的理想。比如说，各位朋友，你们也会在你们的阳台上可能摆一盆多肉，摆一盆薄荷，是不是？或者在你们的小小的办公桌上，可能也摆放一点你们喜欢的什么绿植呀，或者你们喜欢的小东西。我想这个东西就是你们的生态的盟友啊，你们的朋友。然后我想这个应该是我们对自我的小小的生态空间当中诗意栖居的一个建构。那我的有一个学生的家长啊，他以前他跟我说他的妈妈是一个诗人啊，因为他妈妈是一个农妇啊，然后我就觉得很好奇，我就问他为什么会是一个诗人呢？他跟我说他妈妈呢在他家阳台上就种了非常多的这个番茄呀、水果呀等等，他妈妈每天给他浇水的时候，他都会跟这些植物们对话他就说小番茄呀，你快点长啊！你看我给你施了这么多的肥，你可要长得更圆一点呀，更甜一点啊！就是他像哄小孩一样跟这些植物们对话啊。然后我就跟他说，你妈妈确实是一位诗人啊，因为她就是把这些植物们和这些当做了她的心肝宝贝，对吧？当做了一个平等的生命体，在跟他们对话，在跟他一起生长啊。这个是一个生活的方式和一种生活的美学，我认为。还有其次，我们会提到一个词叫做生态自我，这是一个心理学上的概念。什么叫做心态的自我呢？就是把自我的这个认同啊，要扩展到自然万物当中去。就是当我不再认为我只是我的这个 body， 我这个身体，而是把山川啊、动物呀、植物都纳入到我的范畴当中来，我就不会再去随意的对待它们。大家想象一下，是不是？假如我看山，觉得山也在看我，那就我不会再随意的去对待这座山。假如我看到那个一个小小的易拉罐，我觉得我要把它捡起来，对吧？这个时候我心里有了这种郑重之意，我想我们就不会再随意的对待它。其实这也是一种心物交感，就是我对这个物，我的心灵和它已经产生了某种链接，我们之间可以产生对话。当我们能够这样来看待我们身边的一切的时候呢，我想我们就已经生长出了这个生态的自我，不会再功利化的去对待很多东西，对吧？这个东西对我有用，我就做一下，是吧？如果这个东西我觉得它跟我没关系，我完全不 care 它，是不是？好，那如果是出于这样的生态自我的共情呢，我们会意识到
万物与我们每一个人其实是同根的，对不对？我们身处在一个共同的宇宙当中，其实我们也会发现，他们也在召唤着我们，我们同时也在回应着他们的召唤。那在今天呢，我想我们这个古典生态美学的当代意义，并不是在召唤大家要回到古代，回到这种农耕的文化当中去，而是我们要学习到的是一种眼光、一种心态、一种与世界、与我们的时间、空间做朋友相处的方式。也就是说，我们要获得一种天人合一的智慧。当然，这非常的难，但是这是我们共同努力的一起的方向。那我想，今天我们在座的朋友们啊，也在此，我看你们都是目光炯炯的。我想，我们都产生了心灵的感应啊，我们之间产生了这个心灵的交感，这是非常好的一个起步。那今天呢，我们经常在讲到自然、讲到生态的时候，我们会用这样的一些词汇。保护自然，利用自然，对吧？或者我们甚至会说管理自然，是不是？那各位朋友，你们在讲这些词的时候，你们觉得会有一点点什么问题吗？我想我们都可能抱着一种居高临下的态度，是不是？我们都认为自己好像是凌驾于自然的之上，可以去对待它的这样的一个主体。那么我今天最后要跟大家想说的是另外的一个词，叫做接纳。好，这个词接纳是什么？今天我们也经常说接纳，接纳就是我们不控制，对不对？我们也不焦虑，我们也不去抗拒。那苏轼，我们最后也要回顾一下我们这个写日啖荔枝300克的人，是不是？他在我们的这个广东的地域上也留下了他的深厚的足迹，是不是？他有一首非常著名的词叫《定风波》，我想大家都会背，我们就不用全篇的一起读了。那他在这里呢，写了最后的几句诗词是：回首向来萧瑟处，归去也无风雨也无晴。为什么要讲这几句词呢？是这首词其实有一个小小的故事，就是这个苏轼与他的友人啊一起去沙湖呢，就遇到了下雨。他的那个同行者，他觉得你看雨水把我俩打得像落汤鸡一样，非常的狼狈啊，他就觉得哎呀非常的不适嘛。但是苏轼他并不觉得，他就想，他说风和雨、晴天都是自然的一部分，我们人生也是时晴时雨，对不对？假如我们并不把这种自然的变化当作是我们的敌人，或者当作是与我们产生对抗的这样的一个物，是不是？而是我们的同行者，这个时候我们的内心深处就能获得一种深沉的安宁。这种深沉的安宁应该就是像润物细无声那样静悄悄的，能够让我们去接纳生命中的全部的这样的一种心态。那我想各位朋友，我也希望大家都能够找到自己属于自己生命的这种安宁，能够一起来护惜这颗星球，我们能够温柔地对待他们。也许这就是我们也庄子所说的天地与我并生，而万物与我为一。好，谢谢。